春环逐夜客，作者姬无强。有意无断绝，此去随所我。远方随行舟，花落入溪口。这夜转西河，隔山望南岛。潭烟飞扬扬，明月地向河。生事且未办，愿为时间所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挑选的视频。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视频。